我们给它换一个新的，看一下它这个波轮转不转。安装这个波轮也是很简单啊，直接放下去，好，这就好了。简不简单？这么简单？开玩笑。要是自己能检查出问题的话，那我自己都能修哎。那是啊，不然的话你找我干嘛？来，这个颗螺丝给它打上去。这就搞好了，你学会了没有？来，看看这个波轮呢，也能正常的运转了啊。这个维修方法你学会了没有？学会了，记得点个赞。可以哈，可以，好，哎，好，这个是120块， 120嘿，好。那我说要排了。微信收卡120元。好，收到啊，谢谢啊。你不讲个价吗？还可以讲价吗？不能。可以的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